平时别再直接吃，今天教你只有美食博主才晓得的隐藏吃法，想吃的时候打开反复观看。来，巧克力真的可以无限吃，不信我姐妹妹的巧克力演一遍，这口吃掉，后背给一汤长辣烧碎更大，吃一口，啜一口，天下这种美食怎么会拉在我头上？别走神，看完到你表演。数下我一共吃了多少块？超酱油巧克力 slow 吃扣。其实做巧克力也没什么难的，不过就是把别人的巧克力融了，做成自己的巧克力，做个超大的圣诞花环，像复刻外面已经1000的榛子巧克力切糕，手柄翻身满满点周挺狗儿，右边铺上可新购满巴适，小作坊下料就是猛，太干这样，这个2和日子也不买。大王每次刷到敲金蛋就做不动的，那就自己做个敲过瘾。有没有人吃过贝壳巧克力？那是我小时候作为康文拥有着，吃过的人现在应该已经30了吧？3这个都是皮丝儿。小时候要是知道做巧克力这么简单，就不用一直吵着爸妈要买。这一盘用蜡平糖方式打开，放上爱吃的小料和果酱，低血糖吃完直接正步提到新疆。放心说爱，做来巧克力炸弹，转动让边缘裹上，外擂开，马上这么二，小心翼翼脱模。放上可可粉和棉花糖，巧克力炸弹，泡牛奶就能炸开，手泡就泡，泡开就是一杯棉花糖热可可，别呼吸，怪好玩儿。外面一斤1000的榛子巧克力切糕，吃完这一整个我会给所有人好脸色。贝壳巧克力，觉得好看请扣好看。有人知道每天吃巧克力会导致什么后果吗？火鸡面酱夹心巧克力，甜甜的，怪辣的。又到了激动人心的斯卡尔，没开玩笑，这破蛋做了3次才成功。今天不是你，就是我吼。58条掉啊，3模式打进 CC 里面。等下，至少面粉加半勺可可粉，1勺糖搅匀，再加1小勺泡打粉，6勺牛奶，全部搅拌均匀。最后按1块巧克力，撒点坚果碎，180度烤15分钟，你就可以拥有一份懒人版流心布朗尼蛋糕，味道超赞，被脆皮巧克力冰淇淋刷屏了。看天黑不黑起来，巧克力反得自由，软乎儿，轻轻一摸，沾满什么黑人大盆奶油，零卡糖，开心果椰丝酱，下去，下去，下去。OK， 它不下，搅拌，搅拌，搅拌，挤到巧克力里面，好好玩呐！干啥呀？这是给你治绑头发，冷冻4个小时后，哇哇！脆皮巧克力大成功，120克巧克力，20克白糖，30克玉米淀粉，250毫升牛奶，1个蛋黄，小火搅拌至浓稠后，挤入模具中，冰箱冷冻或者冷藏3个小时。简单到有手就会做的巧克力龙眼冰淇淋完成，质滑浓郁，在家实现冰淇淋自由。要敲碎后，加入酸奶里，搅拌搅拌，插入小筷子，打入冷宫5个小时。取出来泡个香香的巧克力澡就可以开动了。外面是脆脆的巧克力，里面是入口即化的酸奶雪糕，被清洗干净，去掉叶子，用竹签插好，放入盘子中，冰箱冷冻3个小时。冻好的草莓放入融化好的巧克力液中，好吃的草莓巧克力完成。香浓的巧克力包裹着酸甜的冻草莓。赶紧让你男朋友安排起来吧！吃不完的巧克力丢瓶子里，倒入1/3热牛奶，摇，差不多这个样子。碗里垫个塑料袋倒进去，冷藏2个小时就成了，一口扎实绵密又丝滑，真的好好吃啊！假装手滑艾特好朋友给你做。